就是我。神经病，不知道你说什么。鉴于隔壁学校有个男生追她，反正她很久没有办法，她就找我扮她的男朋友，让那个男生知难而退了。那他退不退啊？退了。他信你是女儿的男朋友？信呢。他是不是智障？他真有点像智障啊，女儿哦。嗯，其实说出来并不是什么大事情，为什么不能跟我好好商量呢？商量什么？我都猜到你会怎么做了。我会怎么做？你先去人家学校投诉，要求人家校长记他过，在查他家宅，杀到他家，质问他父母怎么管教儿子，然后警告他们，你儿子再骚扰我女儿，我一定报警。我有没有说漏？有，我还会去警察局查问这个男生有没有非礼和强奸的案底。妈咪，爹地跟我也是怕你担心，所以才没跟你说吗？ Sorry 啊。小事情嘛，别生气啊。严先生，严小姐，这件事不是这么容易算了。老婆啊，这个月的零用钱好像少了点儿，就是我。神经病，不知道你说什么。鉴于隔壁学校有个男生追她，反正她很久没有办法，她就找我扮她的男朋友，让那个男生知难而退了。那他退不退啊？退了。他信你是女儿的男朋友？信呢。他是不是智障？他真有点像智障啊，女儿哦。其实说出来并不是什么大事情，为什么不能跟我好好商量呢？商量什么？我都猜到你会怎么做了。我会怎么做？你先去人家学校投诉，要求人家校长记他过，再查他家宅，杀到他家，质问他父母怎么管教儿子，然后警告他们，你儿子再骚扰我女儿，我一定报警。我有没有说漏？有，我还会去警察局查问这个男生有没有非礼和强奸的案底。妈咪，爹地跟我也是怕你担心，所以才没跟你说吗？ Sorry 啊。小事情嘛，别生气啊。严先生，严小姐，这件事不是这么容易算了。老婆啊，这个月的零用钱好像少了点儿，就是我。神经病，不知道你说什么。鉴于隔壁学校有个男生追她，反正她很久没有办法，她就找我扮她的男朋友，让那个男生知难而退了。那他退不退啊？退了。他信你是女儿的男朋友？信呢。他是不是智障？他真有点像智障啊，女儿哦。其实说出来并不是什么大事情，为什么不能跟我好好商量呢？商量什么？我都猜到你会怎么做了。我会怎么做？你先去人家学校投诉，要求人家校长记他过，再查他家宅，杀到他家，质问他父母怎么管教儿子，然后警告他们，你儿子再骚扰我女儿，我一定报警。我有没有说漏？有，我还会去警察局查问这个男生有没有非礼和强奸的案底。妈咪，爹地跟我也是怕你担心，所以才没跟你说吗？ Sorry 啊。小事情嘛，别生气啊。严先生，严小姐，这件事不是这么容易算了。老婆啊，这个月的零用钱好像少了点儿，就是我。神经病，不知道你说什么。鉴于隔壁学校有个男生追她，反正她很久没有办法，她就找我扮她的男朋友，让那个男生知难而退了。那他退不退啊？退了。他信你是女儿的男朋友？信呢。他是不是智障？他真有点像智障啊，女儿哦。其实说出来并不是什么大事情，为什么不能跟我好好商量呢？商量什么？我都猜到你会怎么做了。我会怎么做？你先去人家学校投诉，要求人家校长记他过，再查他家宅，杀到他家，质问他父母怎么管教儿子，然后警告他们，你儿子再骚扰我女儿，我一定报警。我有没有说漏？有，我还会去警察局查问这个男生有没有非礼和强奸的案底。妈咪，爹地跟我也是怕你担心，所以才没跟你说吗？ Sorry 啊。小事情嘛，别生气啊。严先生，严小姐，这件事不是这么容易算了。老婆啊，这个月的零用钱好像少了点儿，就是我。神经病，不知道你说什么。鉴于隔壁学校有个男生追她，反正她很久没有办法，她就找我扮她的男朋友，让那个男生知难而退了。那他退不退啊？退了。他信你是女儿的男朋友？信呢。他是不是智障？他真有点像智障啊，女儿哦。其实说出来并不是什么大事情，为什么不能跟我好好商量呢？
商量什么？我都猜到你会怎么做了。我会怎么做？你先去人家学校投诉，要求人家校长记他过，在查他家宅，杀到他家，质问他父母怎么管教儿子，然后警告他们，你儿子再骚扰我女儿，我一定报警。我有没有说漏了？有，我还会去警察局查问这个男生有没有非礼和强奸的案底。妈咪，爹地跟我也是怕你担心，所以才没跟你说吗？ Sorry 啊。小事情嘛，别生气啊。严先生，严小姐，这件事不是这么容易算了。老婆，嗯，这个月的零用钱好像少了点儿，就是我。神经病，不知道你说什么。鉴于隔壁学校有个男生追她，反正她很久没有办法，她就找我扮她的男朋友，让那个男生知难而退了。那他退不退啊？退了。他信你是女儿的男朋友？信呢。他是不是智障？他真有点像智障啊，女儿哦。嗯，其实说出来并不是什么大事情，为什么不能跟我好好商量呢？商量什么？我都猜到你会怎么做了。我会怎么做？你先去人家学校投诉，要求人家校长记他过，再查他家宅，杀到他家，质问他父母怎么管教儿子，然后警告他们，你儿子再骚扰我女儿，我一定报警。我有没有说漏？有，我还会去警察局查问这个男生有没有非礼和强奸的案底。妈咪，爹地跟我也是怕你担心，所以才没跟你说吗？ Sorry 啊。小事情嘛，别生气啊。严先生，严小姐，这件事不是这么容易算了。老婆，嗯，这个月的零用钱好像少了点儿，就是我。神经病，不知道你说什么。鉴于隔壁学校有个男生追她，反正她很久没有办法，她就找我扮她的男朋友，让那个男生知难而退了。那他退不退啊？退了。他信你是女儿的男朋友？信呢。他是不是智障？他真有点像智障啊，女儿哦。其实说出来并不是什么大事情，为什么不能跟我好好商量呢？商量什么？我都猜到你会怎么做了。我会怎么做？你先去人家学校投诉，要求人家校长记他过，再查他家宅，杀到他家，质问他父母怎么管教儿子，然后警告他们，你儿子再骚扰我女儿，我一定报警。我有没有说漏？有，我还会去警察局查问这个男生有没有非礼和强奸的案底。妈咪，爹地跟我也是怕你担心，所以才没跟你说吗？ Sorry 啊。小事情嘛，别生气啊。严先生，严小姐，这件事不是这么容易算了。老婆，嗯，这个月的零用钱好像少了点儿，就是我。神经病，不知道你说什么。鉴于隔壁学校有个男生追她，反正她很久没有办法，她就找我扮她的男朋友，让那个男生知难而退了。那他退不退啊？退了。他信你是女儿的男朋友？信呢。他是不是智障？他真有点像智障啊，女儿哦。其实说出来并不是什么大事情，为什么不能跟我好好商量呢？商量什么？我都猜到你会怎么做了。我会怎么做？你先去人家学校投诉，要求人家校长记他过，再查他家宅，杀到他家，质问他父母怎么管教儿子，然后警告他们，你儿子再骚扰我女儿，我一定报警。我有没有说漏？有，我还会去警察局查问这个男生有没有非礼和强奸的案底。妈咪，爹地跟我也是怕你担心，所以才没跟你说吗？ Sorry 啊。小事情嘛，别生气啊。严先生，严小姐，这件事不是这么容易算了。老婆，嗯，这个月的零用钱好像少了点儿，就是我。神经病，不知道你说什么。鉴于隔壁学校有个男生追她，反正她很久没有办法，她就找我扮她的男朋友，让那个男生知难而退了。那他退不退啊？退了。他信你是女儿的男朋友？信呢。他是不是智障？他真有点像智障啊，女儿哦。其实说出来并不是什么大事情，为什么不能跟我好好商量呢？商量什么？我都猜到你会怎么做了。我会怎么做？你先去人家学校投诉，要求人家校长记他过，再查他家宅，杀到他家，质问他父母怎么管教儿子，然后警告他们，你儿子再骚扰我女儿，我一定报警。我有没有说漏？有，我还会去警察局查问这个男生有没有非礼和强奸的案底。妈咪，爹地跟我也是怕你担心，所以才没跟你说吗？ Sorry 啊。
小事情嘛，别生气啊。严先生，严小姐，这件事不是这么容易算了。老婆，嗯，这个月的零用钱好像少了点儿，就是我。神经病，不知道你说什么。鉴于隔壁学校有个男生追她，反正她很久没有办法，她就找我办她的男朋友，让那个男生知难而退了。那她退不退啊？退了。她信你是女儿的男朋友？信啊。她是不是智障？她真有点像智障啊，女儿哦。嗯，其实说出来并不是什么大事情，为什么不能跟我好好商量呢？商量什么？我都猜到你会怎么做了。我会怎么做？你先去人家学校投诉，要求人家校长记他过，再查他家宅，杀到他家，质问他父母怎么管教儿子，然后警告他们，你儿子再骚扰我女儿，我一定报警。我有没有说漏了？有，我还会去警察局查问这个男生有没有非礼和强奸的案底。妈咪，爹地跟我也是怕你担心，所以才没跟你说吗？ Sorry 啊。小事情嘛，别生气啊。严先生，严小姐，这件事不是这么容易算了。老婆，嗯，这个月的零用钱好像少了点儿，就是我。神经病，不知道你说什么。鉴于隔壁学校有个男生追她，反正她很久没有办法，她就找我办她的男朋友，让那个男生知难而退了。那她退不退啊？退了。她信你是女儿的男朋友？信啊。她是不是智障？她真有点像智障啊，女儿哦。嗯，其实说出来并不是什么大事情，为什么不能跟我好好商量呢？商量什么？我都猜到你会怎么做了。我会怎么做？你先去人家学校投诉，要求人家校长记他过，再查他家宅，杀到他家，质问他父母怎么管教儿子，然后警告他们，你儿子再骚扰我女儿，我一定报警。我有没有说漏了？有，我还会去警察局查问这个男生有没有非礼和强奸的案底。妈咪，爹地跟我也是怕你担心，所以才没跟你说吗？ Sorry 啊。小事情嘛，别生气啊。严先生，严小姐，这件事不是这么容易算了。老婆，嗯，这个月的零用钱好像少了点儿，就是我。神经病，不知道你说什么。鉴于隔壁学校有个男生追她，反正她很久没有办法，她就找我办她的男朋友，让那个男生知难而退了。那她退不退啊？退了。她信你是女儿的男朋友？信啊。她是不是智障？她真有点像智障啊，女儿哦。其实说出来并不是什么大事情，为什么不能跟我好好商量呢？商量什么？我都猜到你会怎么做了。我会怎么做？你先去人家学校投诉，要求人家校长记他过，再查他家宅，杀到他家，质问他父母怎么管教儿子，然后警告他们，你儿子再骚扰我女儿，我一定报警。我有没有说漏了？有，我还会去警察局查问这个男生有没有非礼和强奸的案底。妈咪，爹地跟我也是怕你担心，所以才没跟你说吗？ Sorry 啊。小事情嘛，别生气啊。严先生，严小姐，这件事不是这么容易算了。老婆，嗯，这个月的零用钱好像少了点儿，